结婚之前第一次去丈人家吃饭，我怕自己吃不饱再盛第二碗有点尴尬，于是在盛饭的时候我就把我自己那一碗用勺子压了又压，顺便也给丈人盛了一碗。餐桌上小舅子给我倒酒的时候，丈人见我那一碗不太满，于是悄悄的就把自己那一碗给我换了一下。结果平时能吃三碗饭的老丈人那天戳断了一根筷子也没有吃完那一碗饭。